为什么要考研？你对于你内心深处，当然是为了避免工作，为了本科毕业找不到工作，找的另一条道路，可以在校园里再晃荡3年。而在晃荡的这研究生3年里，其实你本人已经赚到了很多钱，是吧？像我们在上一条信息里、短信视频里分析过，你拿国家奖学金，每年基本上能赚到8000，是吧？学费基本上是全免。是吧？如果你再拿到国家奖金，再拿到学校的各种奖学金，尤其一些好的学校，奖学金非常非常的多，是吧？都是基本上都是每个人都可以覆盖的，是吧？如果你在研究生阶段还能够做一些兼职工作，是吧？尤其好学校拿着研究生证就可以找到很好的兼职，尤其财经类的，是吧？看你的本事了，加油！